瞌睡了，瞌睡了，原来凳子上站着人还会指挥现在，指挥的人先离开了把关注点不是在指挥的人身上，而是在背景上面背景呢有个山呢，有个地方逐渐光线比原来亮，光线逐渐变亮了，然后逐渐把背景突出来，那个地方就会出现那个大雕像，这段时间川普说要歼灭外星人了，那边首先歼灭一个大雕像，显示在那边，显示在那边，这么大规模的，肯定不是地球能做的然后通过这个真正把外星人歼灭出来，绕了一个弯，好，好，再见，